是谁？我是从魔鬼手里救你的人。你现在所经历的一切并不是偶然的。从你进入幽灵组织开始，让你执行命令的人在策划一场阴谋，而整个事件从18年前就开始了。你并不是结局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你不需要相信我。你和我彼此脱离，谁都逃脱不了被折断的命运。我不信命。沈处长死了，他死了，你也彻底解脱了。即使是他死了，我也还他一个清白。他是我唯一的亲人，我一定要把这件事情查清楚。我帮不了你，你走吧，离我越远越好。跟我在一起，你只会更危险。我想帮你。之前我接到过一个神秘电话，他说所有的事情都是事出有因。之所以选择我，是因为背后有更大的阴谋。是有人故意安排的。如果电话里的那个人说的是对的，之后会有更大的事情发生。天皇特使佐藤浩二遇刺身亡，本来会引发军部震动，甚至会在特高课以及76号内部引起大审查，但是却什么都没有发生，这很令人费解。我能确定，纪云中的死不是南京政府的命令，也不是重庆政府的命令。在你逃亡之后，南京政府和重庆政府都下令要让你活着，但有的人却始终在追杀你。怎么？爹，你说这个陆枫到底是好人还是坏人啊？现在还说不好。为什么？他现在正走在十字路口，到了他必须选择的时候了。是枫哥。
进来。有情况吗？佛手对陆丰的搜捕还在继续，到目前为止，没有破绽。你怎么想？如果佛手这个级别的人出了问题，那不敢想象。日本人很快就撑不住了。这个时候有很多人容易徘徊，他们认不清未来的形势，会犹豫不决。恰恰是这个时候是最危险的。局长，我能斗胆问一句吗？您为什么怀疑佛手？佐藤浩二是我安插在日本军部多年的深度卧底。他在日本军部获得了一份重要的情报，传递到了纪云中的手里。可是纪云中在关键的时候被杀了。佐藤浩二也遭到了暗杀。我不是怀疑佛手，我是怀疑跟这件事情有关的所有人。佐藤浩二是军统的间谍？这个情报准确吗？这是从日本特高课和军统的高层那里得到的双向情报，一经核实，绝对准确。有意思，这件事真是扑朔迷离，应该会让很多人震惊。干得好，去查出真相。我要知道什么人是幕后的操纵者。是。
我是陆峰。下午3点，乌云山脚下南侧树林，带好东西来换人。你要什么东西？季云中给你的东西。我要先听听小月的声音。我不会。东西带了吗？你先放人。东西。现在可以放人了吧？小月，小月，小月，东西还在陆峰手里，你失手了，我会拿回来的。要快。军统在上海还有没有立足之地了？我们军统在上海的地下组织都被76号压制，很多潜伏的间谍都被肃清，甚至有很多特工为了自保，不得不向76号投诚，出卖组织。
造成更严重的损失。你说说，我们的政治生涯还有多久？就我自己而言，无论是政治生涯还是生命长短，都要看对组织有多大价值。军统为你们提供了多少人力物力在你们幽灵上？你们现在连一个陆丰都抓不住，幽灵还有存在的价值吗？我有把握抓到陆丰，解开佐藤浩二遇刺之谜。你说说，佐藤浩二是谁杀的？不敢妄自揣测。你有你的判断，说来听听。在陆丰抓到之前，一切都是猜测。要杀日本人的势力太多。如果佐藤浩二不是日本人，是我们军统的深度卧底，你怎么看？以你的经验，你怎么解读这件事？那一定是军统的敌人。会不会有人想把水搅浑，让我们军统和76号来一场混战呢？目前不好判断。这个火机里面到底有什么秘密？这个杀手指明要季云中留下的东西，说明他在季云中身上没有找到。杀死季云中和柳泽教官的人应该就是他。他的目的不是灭口季云中，而是这个火机。但是季云中为什么要给我这个火机？如果说这个火机里真的有什么重要的情报，他为什么选择在最后时刻给我，而不是自己带在身上？难道他在路上就知道要被追杀，所以才把东西留给你？他会不会知道你的身份？怎么了？我要去见个人。你去见谁？喂，季云中给你留下了什么？不相信我，我可以理解，但是至少我救了你，不会害你吧？我的2个人刚刚付出了生命。季云中给了我一个打火机，我查了，里面什么也没有。这个打火机背后藏着一个惊天的秘密，是你没找到而已。你知道是什么秘密吗？你身上有个怀表，是你父亲留下的，背面有个凤凰的图案。这个秘密是不是和我父亲有什么关系？等你找到打火机的秘密，我会告诉你所有的事情，包括你为什么会有今天。
们老板呢？我们老板病了。就这张照片，你帮我取下来吧。哎。 华翔宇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也没想到我还能活着，还能再见到你。别再离开我了，好吗？我们走吧，远走高飞，现在就走。去哪里？只要我们在一起，去哪儿都可以。这件事情没有彻底解决，我们走到哪里，这人就会追到哪里。如果我们现在不走，恐怕就再也没有机会了。我不想提心吊胆过一辈子，而且这件事情可能跟我父亲有关，我必须要把真相查清楚。这件事情只有彻底解决，我们才能平平安安在一起。
所以现在还不能走。而你跟我在一起太危险，你要回到佛手那里去。你认为陆枫知不知道佐藤浩二的身份？目前还不清楚。是不是有一种可能，陆枫根本就不知道佐藤浩二是军统的卧底呢？有可能。他毕竟是个杀手。那指使他的人知不知道？不好推测。等抓到陆枫，所有的问题，自然都会有答案。去吧。季云中冒那么大的风险，不可能留一个毫无价值的伙计给我。我们是不是忽略了什么细节？这里面不可能藏任何东西。季云中是老特工，只会留下线索，不会藏下东西的。我怎么觉得这个数字那么熟悉，好像在哪儿见过？给您。我想起来了，我熟悉的数字是8811，8811是行长保险箱的编码。这个保险箱在贵宾专区，而贵宾专区所有的保险箱编码开头都是以88开头的。这个8816会不会是季云中在贵宾区另外开设的保险箱？而后面的数字是打开保险箱的密码。76号确定季云中的身份之后，已经严格排查过他留下的所有东西，没有这个保险箱。如果你们当时查到没有，我反倒觉得季云中很有可能把东西就留在了那儿。我们暂定这个假设是成立的，那我们怎么进入这个贵宾区呢？贵宾区是一个独立的保险库，而且在大同银行顶层。想打开它，需要2把钥匙，必须在15秒之内正确开启，否则报警声会响彻整个大同银行。大同银行的报警系统直接连接警察局，到时候整个上海都知道大同银行被盗了。那这2把钥匙在谁手里？银行行长和安保处处长。如果说我去大同银行开一个保险箱，那是不是意味着我也可以进入保险库？贵宾专区不对外开放，只针对少数的财阀和政界人士，而且对他们审查非常的严格，我们办不到。这个推测是成立的，但毕竟只是推测，除非我们能确定季云中真的在这个贵宾区开了保险箱，我们才能行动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们都要回一趟上海了。票拿到了。
们先走。在找这个吗？给我。不要为难我。你为什么不能放过他？命令必须要执行。他是你唯一的亲人。我已经放过他一次了。另外，我警告你，不要离开这个房间，否则你会违反幽灵法则，将会被终生追杀。你应该比我更清楚。给我。你到底给不给？华香云，我真不希望你再这么深陷下去了。陆枫他就是个泥潭，你跟着他只能走向地狱。你这么说不公平。你根本就没帮他，反而把他往绝境里推。我帮不了他，但是我能帮你。我不需要。你能不能不要对我这么刻薄？项链给我。你干什么？我只能这么帮你了。这就是你跟陆枫的约定。胡飞，你这样太无耻了。你有一天会明白我的。胡飞，看好了，不要让他离开这个房间一步。是。你先走吧，我还得去办点事儿。你不回上海了吗？我要去找他。也许他临时改变主意了呢。我了解华香雨，他肯定会来，所以我担心他出什么事儿。说不定他们正等着你出现呢。你先走吧，我去上海找你。旁边的房间和对面的房间都安排了我们的人，随时动手。每隔30分钟，排查一次房间。是。你怎么没走？两个人总比一个人好一些。哪个房间知道吗？应该是204房间。好像有点不对
对劲，那边不是军统的人，是76号的人。看来76号已经发现军统的联络站了。现在已经确定，四季青客栈是军统在杭州最大的联络站，联络站负责人号称涂老板。客栈的前后门全部安排了我们的人把守，所有进出的人，我们都会详细记录。喂，任主任，我是穆希鹤。关于四季青客栈，能不能手下留情啊？我知道，您正在准备端掉我们的联络站。不知穆局长所谓四季青客栈是怎么回事？我们就不兜圈子了，开门见山，好不好？好。穆局长有何指教？啊，这么说吧，我们在四季青布下了天罗地网，就等陆丰出现了。如果您想端掉这个联络站，不光损失巨大，两败俱伤，而且更重要的是，我们会失去这次抓捕陆丰的机会。你是说，陆丰会去四季青客栈？是的。如果抓住陆丰，人归谁？各审3天，怎么样？由我先开始。当然可以，只是您要把人安然无恙地交给我。这个我保证。那10分钟之内，请任主任把人撤了吧。处长，76号果然都撤走了，陆丰一点动静没有，到现在都没出现。多久了？13个小时。您看，要不要调些人过去？把人都撤了。都撤了。